克族，我在阿美军训舞蹈队工作，是一名舞蹈演员。这里是我们的排练地，我们平时在这里练舞、练功什么的，我带你们去看一下。这里是我家，是大布达乡，海拔有3600左右。前面就是我家，我带你们去看看我家吧。你叫爸爸。这是我哥的。哇，这黑。So groß ist die. Risca da哇，可以的。我弟弟从小特别喜欢足球，然后这些是他得奖的。